我记得这儿啊，这原来不就是个屋顶吗？哪来的旱冰场？你不知道？哼，会滑冰吗？我当然会了。切，跟我来。嘿，你不信啊？这个，你会滑冰吗？当然不会啊。不会，你来什么旱冰场啊？所以才找你，让你教我嘛。我告诉你啊，我很久没滑了，教的不好，不要怪我。拉我起来。守着，哎，顾元振，我突然想起来我有点事儿，我先走了啊。啊，顾元振，生日快乐。